这是一架水滴型飞行器，特殊的流线可以降低风阻，光滑的表面使它仿佛透明一般。科学家尝试将它打开，结果这个东西连个缝隙都没有，甚至是什么材料的都弄不清楚。正当大家对它一筹莫展的时候，实验室突然收到一张奇怪的图案，成功引起了科学家的好奇心。而这张图正是来自眼前男孩的大脑，他叫乔伊，只有12岁。 却有一个18岁的弟弟，没有人清楚他为什么消失了8年，如今容貌却没有丝毫改变。故事发生在8年前的夜里，乔伊牵着爱狗去寻找弟弟，突然听到丛林深处发出奇怪的声音，就连狗狗也是一反常态的被吸引。当他好奇地走上前时，突然脚下一滑摔了下去。当他再次醒来，殊不知自己的人生已经发生改变，原本自己的家中却住着陌生的夫妇，熟悉的家人早已不知去向。愈发无助的他只能坐在地上大哭，男人只好帮他报了警。 结果警察对此也是一头雾水，但还是帮助乔伊找到了父母的新地址。可当乔伊看到父母老去的容颜时，简直无法相信，明明只